私立医院的值班室。浑身是伤的林若影躲在角落里，小声地抽泣着，一双美眸空洞而无助，绝望的泪水吧嗒吧嗒往下落，眼神里委屈中带着浓浓的恨意。为了要回自己的钱，她这已经不是第一次被打了。这次不仅被打，还被前男友恐吓，若敢报警，她就把她的那些照片公诸于众，让她永远也抬不起头来。眼看买房子是没指望了，关键那些莫须有的照片成了她心里一根刺，拔不掉，也咽不下去，实在难熬。门执拗一声开了，一个穿白大褂的帅气男人缓缓向她走来。若影，你没事吧？学长，我没事。林若影背过身去擦眼泪，顺势用头发把伤口遮住了。冷瑞景将她的身子转过来，看着乌青的伤口，脸色瞬间凝重起来。他又打你了？不是，是我不小心磕的。对了，今晚不是你值班啊？他岔开话题。我替张医生值班。哦，那你忙吧，我该下班了。林若影起身要离开，却被他一把带入怀里了。本想挣脱，却被他抱得更紧了。若影，别躲，好吗？本就委屈，被他这么一闹，他瞬间绷不住了，哭得撕心裂肺起来。为什么？受伤、受折磨，要是他只想给妈妈买套房，在这个城市里，母女俩能有一个安身之所，难道就这么难吗？若影，你说出来，或许我能帮你。冷瑞景温柔地拍着后背，想给他一丝的安慰。冷瑞景，你疯了！门被猛地推开了，走进来一个靓丽的少女，正是冷瑞景的女友南唐。他怒气冲冲地走近，一把拽开两人，抬手给了林若影一巴掌。林医生，你很缺男人吗？我的男人你也敢抢？南唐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你别说话，一会儿再收拾你。南唐用手指着冷瑞景，恶狠狠的神色让他反感。为了不把事情闹大，他只能乖乖闭嘴了。林若影，我警告你，这是第一次，也是最后一次。若是再敢勾搭他，我让你从本市消失。说完，他气呼呼地摔门而去了。若影，对不起。冷瑞景心疼地望着他，心里纵有千言万语，这会儿竟然语塞了。我没事，你快去哄哄他吧。望着他离去的背影，林若影苦涩一笑，人倒霉了，果然喝凉水都塞牙呀。嗨嗨，不好意思，我不是有意的。门外站着的人儿尴尬地笑笑。没事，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，我也活该被打。他释然地朝他笑笑，一丝笑意，却比哭还要难看几分。沐尘安微顿一下，才低声地说：林医生，我想请你吃顿饭，顺便问一下我的病情，不知你可否有时间？好吧。本着医者父母心的态度，他点头答应了。餐厅靠窗的角落，穆先生，有话你就说吧。沐尘安顿了几秒，才说道：我的身体很不好，这你是知道的，一般的女孩子不会想要嫁给我，所以我想跟你结婚。穆先生，你怎么断定我就会愿意嫁你？林若影直接懵住了，这话说的，她何时成了另类女孩子了？这种求婚还真奇葩。你不要误会，我是真心想跟你结婚，等我死了，你还是可以寻找自己的幸福，而且我的遗产也不是小数目。他觉得自己好像越解释越糊涂了，
一张素白的脸急得更为惨白了。穆先生，我想我该走了。林若莹起身欲离开，却被他拽住手腕了。林医生，我需要一个医生妻子，可以精心照顾我的身体，而你想要的，我都可以帮你实现。要不要答应这桩契约婚姻？你可以考虑一下，不一定非得现在拒绝我。说完，他温柔地松开手了。时间仿佛停滞，好一会儿，林若影才又坐回原位。我答应你了，但你要帮我先做一件事。没问题。穆尘安笑着点头。你都不知道什么事就答应，你就不怕我让你杀人放火吗？我知道你不会的，想吃什么？我来点餐。他淡笑着问。对不起，我好累，想回家了。林若莹已经浑身疲惫，精神也十分憔悴，现在只想回家好好睡一觉。等我一下，我让司机把车开过来。在车上，两人都没有说话，气氛变得很是凝重。终于熬到下车了，林若影急匆匆想要离开，却被穆尘安唤住了。这是餐厅打包的，再累也要吃了饭再睡。谢谢。这份细心竟让他感动得眼眶微红了。快进去吧，外面风大。林若影一脸淡漠地望着他。穆先生，我很好奇，为什么是我？据我所知，你有一个初恋情人，前2天他还来陪你看病。正因为喜欢他，才不想去连累他。这个林医生能懂吗？言外之意就是初恋是真爱，而他不过是顶着妻子名号的一个全职看护。懂了。他释然地笑着点头。这样一来，这婚他就敢结了，不然他真想不明白，一个富家子弟如何非要跟自己结婚。说白了，穆尘安就是不想孤独的死去呗。不得不说，有钱人就是矫情，当然人家有这资本嘛。某日傍晚，林若影刚从医院出来，就看到某人的豪车停在路旁，顿了下，他才缓缓走过去了。你是来看病的吗？问完，他才觉得自己这话说的有点冒傻气。穆尘安摇摇头，我来接你回家。你忘了，今天是我们登记的第1天。哦，今晚就要住一起吗？可我衣服还没收拾，啥也没准备啊。换句话说，就是没有任何心理准备。先上车吧，这里不让停车。林若影点头，开门上车了。因为后座放了东西，两人只能紧挨着坐在一起，如此的亲近距离，让他脸红到发烫了。你不舒服吗？穆尘安关切地问道。没有。他为了掩盖不适，低头玩起了手机。然而，一阵阵的薄荷香味萦绕鼻息，让他根本静不下心来。脸这么红，是不是发烧了？说话间，他修长的手指已经摸向他的额头，温柔的举动让他直接蒙圈了。林若影眼瞅着他靠得更近了，连忙摇头，没有，那个，你该干嘛干嘛，不用管我。说完，穆尘安竟然抿着嘴笑了。我的意思是，你身体不好，应该我照顾你的，嗨嗨。他觉得自己似乎越描越黑了，一张小脸红得如煮熟的虾子一般。先回家吧，张嫂已经准备好晚饭了。他收回视线，侧头望向了窗外，见状，林若影才长吁一口气，某人强压来的气势简直要让他气短了。到了别墅门口，他不禁被眼前的一幕惊得目瞪口呆。
自己猜到他会家底殷实，但没想到一栋房子竟然能如此奢华气派。怎么了？他站在身后温声问道。这房子真气派。房子其实都一样，只有家人守在一起，这才幸福。穆先生，你放心好了，我会尽心照顾你的。林若影也有些感触了。尽力就好，我要求不高的。说完，他牵起他的手，虽有意外，却还是跟着他走进去了。饭后，林若影在张嫂的引领下，去了2楼的卧室，装修粉蓝格调，十分的温馨。太太，衣橱里的衣服都是先生特意为您买的，我已经洗好，您随用随穿就好。还有，若是不喜欢的，可以告诉我，我帮你换其他的款式。张嫂打开衣橱，琳琅满目的衣服让她看惊呆了。已经很好了，张嫂是自家人，你不用跟她客气的。这时，穆尘安笑着走过来，手搭在她肩上，十分随意，却让她有些不自在了。你们聊，我先出去了。看他们亲密无间，张嫂一张脸都笑成花了。那个，夜深了，你不回房间睡觉吗？她有些局促地问。在她心里，契约婚姻不应该就是相安无事，守身如玉，各睡各屋吗？穆尘安腼腆的一笑，我们是夫妻，而且你还要照顾我，同床共枕才更合适吧。说完，他背过身去，从另一边衣橱找出居家服，当着他的面换起衣服来了。不得不说，平日看他十分消瘦，却也不是瘦骨嶙峋的样子，相反还有些好看。你不换吗？见他抱着睡衣逃进浴室的背影，穆尘安不禁嘴角微扬起来。你要干嘛？才不过刚躺下，他就被轻身压过来的人儿吓得后背发凉了。我只想关灯，你不会期待我那个吧？他眉头微挑，淡笑着问。也不是不可以，只是他不想而已。都是可怜人儿，何必将他的一生绑在这里呢？当然不是，穆先生，你有需要告诉我就行，缺啥拿啥，我会帮你的。他急着解释。穆尘安用指尖挑高他的下巴，逼着与自己对视。你对我的称呼是不是该换一个了？尘安。他不甚满意的摇摇头。穆尘安。他眉头一皱，低头吻上他的粉唇，好一顿纠缠过后，才温柔地松开他了。叫安哥哥或者老公，随你。看他发呆，他轻点下他的鼻尖，温柔中带着一丝的宠溺。安哥哥。他试图开口，却叫得更别扭了。本来就是嘛，两人不算熟悉，一下子同床共枕，还举止亲密，让他如何坦然处之？刚才一幕没被吓哭，就已经够勇敢了。睡吧，明早还要出远门呢。啊，我明天还有班。我帮你请了1周假，你们院长已经同意。说完，他才背过身去了。林若影还想再问，却怕影响他的睡眠，只能把话应验下去了。翌日清晨，林若影睡得正香，却被一阵咳嗽声吵醒。刚想起身倒水，看到两人的样子，他脸红到发烫了。对不起，我睡觉不太老实。他摇了摇头，把腿先拿下来。嗨，被折磨了大半夜，他真有些吃不消了。万万没想到，淡雅淑女的人儿睡觉竟如打拳一般，惊人。哦，林若影忙起身下床，一溜烟跑去了浴室。厨房里，张嫂，
昨天让你准备的礼物，你都拾掇好了吗？先生，都已经放后备箱里了。穆尘安满意的点头，希望买的这些礼物，他妈妈能够喜欢。先生，你突然结婚，老爷夫人那边该如何解释呢？他深深叹口气，不需解释，他们会理解的。陈安，我来看你了。一身素白长裙的人儿，打扮十分素雅，却依旧难掩明艳动人，笑容满面的缓缓朝他走来。来人正是穆尘安的初恋情人韩希月，准确地说，应该算是前女友了。3年前，穆尘安查出病情，韩希月以出国留学为名，提出分开一段时间，两人的恋情也就不了了之了。但明眼人都清楚，韩希月这是嫌弃他了。韩小姐来得正好，我们正要吃早饭呢，要一起吗？张嫂笑着说。好啊。站在楼上的林洛影望着他们和谐的相处样子，竟有些无地自容了，纠结着是否要下去。愣在那干嘛？下来吃饭了。穆尘安温柔朝他一笑，如星辰般的眸子闪着一丝亮光，让外人看来这就是含情脉脉了。哦，他收拾好心情，缓缓地走到餐桌旁，刚坐下，穆尘安就用指尖擦一下他的嘴角，如此亲密的举动让一旁的人儿眼神变冷了。林医生，你能来照顾陈安，我很感动，真的太谢谢你了。他的话不禁让穆尘安侧目，一丝不悦的神色一闪而过了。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林若影没有过多的解释。希月，你公司事多，我一会儿也要外出，没别的事，你该走了。穆尘安慢条斯理的感人。陈安，你是知道的，在我心里，任何事不如你重要。是吗？那我要去山里疗养，最少半年，你要陪我一起吗？他不禁反问着。陈安，你安心去疗养吧，有时间我会去看你的，我还有个重要会议，就先走了。韩希月笑着起身，依依不舍地离开了。去疗养吗？那我去收拾衣服。林若影刚起身就被他拉住小手了。我骗他的，坐下来，把饭吃完。骗他的白月光，这是什么操作？那个，你跟韩小姐的事，我都无所谓的。他忍不住说道。穆尘安微顿，你这样大度，是为了跟我做交易吗？他白皙的脸上浮上一层淡淡的阴郁。林若影被吓得咯噔一下，交易？什么鬼？他除了懂一些医学知识，好像就没啥拿得出手的了，不免小脸骚起来。你让我跟韩希月接触，不是为了方便跟冷瑞景搞暧昧吗？说到最后，穆尘安也脸红发烫了。他无奈地苦笑一声，这是哪跟哪呀？冤枉死人了。是你说的，咱们是契约婚姻，我以为可以各不干涉呢。穆尘安惨白的脸色变得阴沉了。林若影，我娶你，你就要安守本分，婚内出轨，你想也别想。他承认不在意他是否爱自己，但彼此最起码的尊重应该有吧，这就是原则问题了。眼看事态严重，林若影也不笑了，忙解释道，你可能误会了，我就想让你舒心一点，哪怕有一天你爱上别的女人了，我也可以乖乖离开的，绝不纠缠，就是这个意思。穆尘安顿了几秒，心神稳定之后才问道，你妈知道我们结婚了吗？啊，你不会是要带我回老家吧？林若影完全惊掉下巴了。
他原以为两人会外出小住几日，像他说的疗养身体，原来是陪他回家，这就有点感动他了。你看，是这个地址吗？他把手机递给他看，林若影扑哧笑了。你是问院长要的入职资料吧？是啊，你生气了？他摇摇头，我妈搬家了，我把新地址发你手机上了。对了，以后我家的事可以直接问我，我擅自做主，你不会反感吧？他竟忘了自己病怏怏的身体，怕会遭到岳母的嫌弃。不会，我有半年多没回家了，还要感谢你呢。只是我没跟我妈说结婚的事，能不能先说是男朋友？他试探地问。还是你考虑周到，但我爸妈那边已经知道你的存在了。不过你不用担心，想不想见他们，你说了算。林若影淡然的一笑，心里却是很感动的，心想，假如穆尘安不是病人，是个健康的人儿，那这段婚姻就是完美了。车子在路上飞驰了7个小时，终于到达目的地。张司机停稳车子，去一旁回了个电话，再回来时脸上有几分笑意。少爷，您交代的事已经办妥了，人被送进警察局，照片的底图也已经一并销毁。穆尘安看着手机里的图片，一张素面的睡颜照，却是美得令人心颤，竟不知黑框眼镜下的容颜如此绝美。我知道了。林若影忍不住了，低声问，那个说的是我的事吗？穆尘安微笑着点下头，你前男友因为诈骗罪已经被警方抓起来了，钱恐怕要等回去才能领了。他一再威胁你的照片在这里。说完，照片用微信发他手机上了。看到照片，林若影不禁苦笑一声。为了这张照片，他担惊受怕10几天，庆幸一切都是莫须有的，不然骗财骗色，他就真够衰的了。穆尘安，谢谢你。他眼含泪花地说着。他伸手拭去他的眼泪，马上就要见到你妈了，笑笑开心点。林若影嘴角挤出一丝笑意，却比哭还要难看，但心里却是美滋滋的。等回去拿到钱，就可以着手买房了。漂泊这几年，终于能给妈妈一个像样的家了，想想就觉得挺美的。晚饭后，林若影在厨房刷碗，林妈妈笑看着女婿，除了瘦弱几分，哪哪都觉得很满意，不禁感叹，女儿能有一个好归宿，她也就对得起自己死去的丈夫了。阿姨，这是见面礼，希望您能收下。林妈妈瞟一眼，竟是一张银行卡，连忙还给她了。小穆，你有这份心，阿姨就很高兴，只要你对莹莹好，比什么都强。阿姨，这钱是留着给你修房子的，我也是为了自己，下次回来能住得舒服些。她如此说，林妈妈就勉强收下了，想着既然是孩子的一番心意，那就先收下吧，反正以后都是他们小两口的。妈，吃西瓜。林若影收拾完厨房，端着一盘西瓜走来了。你们吃吧，我要睡觉去了。林妈妈笑着离开，把独处的空间留给他们。你给我妈钱了？我想让她住得舒服点。其实不用，我都打算在市里给她买房子了，这老家修不修的意义不大。她只是实话实说。穆尘安迎上她的目光，要不还是我买吧，你既然嫁给我，这房子理应我买的。我有钱，真的。好吧。
见他极力拒绝，穆尘安也只能作罢了。突然想喝饮料了，你也来一罐吗？他笑着摇头。林若影小跑着回来了，将一杯温水递给他，自己则喝着饮料，一股脑喝了一大半，才觉得浑身凉快了许多。但总觉得今天的饮料味道有点怪，喝完后劲比较大。若影，你喝的好像是酒。他看一眼，低声提醒着。他晃一下已经发晕的头，酒吗？我说味道怎么怪怪的？没事，现在去睡觉，明早就醒酒了。林若影踉跄着起身，谁成想却一头栽进了他的怀里，嗅着淡淡薄荷的香味，竟然更晕了。若影，你还好吧？他娇笑着与他对望。穆尘安，你好香啊！你醉了，我扶你回房睡觉。他摇摇头，不要，我要跟你一起睡。你说的，我们要同床共枕。说话间，手指不老实的探上他的薄唇，触感微凉丝滑，让他不禁踮起脚尖，在唇上印上一吻。若影，你在玩火？他的眼神也变得炙热起来。没有啊。林若影矢口否认。一阵微风拂过脸颊，让他酒醒了大半，连忙挣脱他的怀抱。那个，我先去睡了。一起啊。他笑着调侃。不了，还是睡个屋吧。望着他仓皇逃跑的背影，他不自禁的嘴角微扬了。看来日后对他要多一个要求，滴酒不能沾，不然吃亏的只能是他喽。林若影看到来人，本能的想躲开，却被他堵在墙角里，避无可避，只能直面他了。谁成想第一天回来就遇到这个麻烦。南小姐，冷医生不在。南唐嘴角一撇的冷笑，我知道是特意来找你的，找个地方聊一下吧。顿了几秒，他才带着南唐去了医院的接待室。屋里空间不大，再加上彼此的尴尬，显得十分压抑。林若影，你好有本事啊！传来一阵讽刺的笑意。南小姐，我不懂你的意思。他是老实，但也不会任人宰割。如果没法沟通，他只能离开了。别急着走啊，破坏了别人的感情，是不是很兴奋？身边一时间2个男人围绕着你，觉得自己很有魅力吧？南唐眼里带着几分恶毒。我没有，你在胡说，我可以告你诽谤。林若影与他对视，不卑不亢，眉眼中的冷静让南唐短暂的诧异起来。装什么清纯？若不是你，冷瑞景能跟我分手，放着豪门不入，安心窝在你这个穷丫头身边。你已经有了穆尘安，何必再来勾搭冷瑞景？难道是你那病秧子男人满足不了你吗？真是难得一见的下贱。南唐毫不掩饰对他的讽刺和鄙夷。南唐，我无意冷医生，信不信随你，没别的事，我要上班去了。丢下一句话，林若影冷漠地转身离开。盯紧他，按计划动手，感动我的男人，让他体验一把心惊肉跳。说完，南唐冷笑着收起了电话。值班室，若影，你先等一下。冷瑞景终于带到他了，连忙凑近跟他说话。冷医生，我还要回家给陈安做晚饭，有事还是明天再说吧。他就是不想跟他单独相处，以免引起误会。你最近一直在躲我，为什么？他不依不饶地问，眼神里带着几分执着。没有啊，你想多了。
林若影刚想开门，却被他一把拽住了胳膊。若影，我没有别的意思，只是出于关心的问一下，你最近还好吗？挺好的。短短的3个字，让他的心刺痛了一下。若影，你虽然结婚了，但我们依然还是朋友，对吗？对，不光是朋友，还是同事呢。冷医生，我真的要走，司机已经等很久了。推开他的牵制，林若影急匆匆地离开了。他无权劝任何人，那就只能做好自己的事了。张哥，到别墅区了，我想一个人在园区走走。林若影低声说道。张司机点点头，太太，那我在一旁等你吧。不用了，你先回家吧。下了车，他漫步在花团锦簇的小道上，白天的阴郁现在竟有些释然了。不管怎么说，身正不怕影子斜，他既然没做过的事，又何必唉声叹气？刚想往回走，却见一个黑影朝他袭来，手拿一根棍子，抡起就朝他的头打来。眼看棍子就要落下，当空多了一只手臂，一记闷棍落下，疼的那人眉头微皱了下。这里到处布有摄像头，你还真是不怕死。我是亡命之徒，怕死就不敢来了。今天你走运，下次你们都得死。一身黑衣的男人丢下棍子，发狠地瞪一眼后，身轻脚捷地逃了。穆尘安，你没事吧？林若影拖住他的胳膊，一脸关切地望着他。没事，幸好我及时赶到，不然就麻烦了。以后是该给你安排个保镖了。他心有余悸地说着。穆尘安，有件事我想跟你说。他为难地叹口气。穆尘安挽上他的纤腰，我饿了，回家边吃边聊。餐桌旁，他扒了几口米饭，终于又放下筷子了。我辞职了。哦，他巴不得呢，但我很快会找到新工作的。不急。对了，突然辞职，是不是遇到麻烦了？他关心地问。今天辞职，晚上就遇到偷袭的人儿，想来是棘手的事。没有，就是单纯的不想在那里工作了。林若影从包里取出一张卡，递给了他，正是给林妈妈的那张银行卡。你给的太多了，我们不能收。一出手就是100万，都把他妈给吓坏了，说什么也要他还回去。若影，我们的关系虽然特殊，但我也有责任照顾你和阿姨。除了爱，你想要的，而我能给的，都会毫不吝啬地给你，所以你大可不必有负担。他淡漠地笑了，给人一种如沐春风的感觉，却又透着一丝丝的苦涩。除了爱，那他还爱着韩希月吗？初恋情人果然是最难遗忘的，而自己的存在又有何意义呢？仅仅为了相互取暖吗？现实残酷的让他觉得可悲。或许一场没有爱的婚姻注定是个悲剧吧。他还傻傻的以为日久可以生情，看来是自己痴妄了。磨蹭了好久，林若影才躺在了床上，一个力度，他被带进了温暖的怀里，嗅着淡淡薄荷香味，心里不经意的荡起一丝的涟漪。手脚这么冰，洗澡水不够热吗？他温柔的声音让他的脸颊不由得红了。你还没睡啊？等你。他一个机灵着起身，你是哪里不舒服吗？我这就去拿急救箱。瞬间，他又被拉进怀里了，一个轻柔的吻，让他全身一下子紧绷起来。等你，是习惯了抱着你睡觉。说话间，他的指尖轻刮一下，
小巧的鼻尖，精致的五官，在月光的映衬下，更显得娇美动人了，让他忍不住在粉唇上轻啄一下，甜美如丝，令人心颤不已。陈安，我想，他竟一时语塞了，小脸却涨得通红。叫安哥哥，他比他大3岁，这声哥哥还是担得起的。安，哥哥，我想给你生个孩子。话说完，他羞涩地把头深埋进他的怀里了。睡吧，天色很晚了。这话犹如一盆冷水，将他从头浇到尾，热气全无。再看他时，早已经背过身去，摆明了是对他的提议毫无兴趣。见状，他落寞地闭上眼，强逼着自己入睡。谁知过了不久，竟也真的睡着了。等到耳边传来细微的鼾声，他才又转过身来，望着绝美的容颜，深深地叹口气，娶她是不是自己做错了？他的本意是想用仅剩的时间护她周全，伤她纯属无意。穆尘安温柔地将她拥进怀里，嗅着她发丝间淡淡的花香味，竟有了几分沉沦。林若影抽空去办理离职手续，是特意避开冷瑞景的，但很不巧，却还是与他直面相遇了。若影，对不起，是我给你造成困扰了。他自责地叹口气。冷医生，我辞职与你无关，还有，你婚期都定了，何必要分手呢？终于还是忍不住想要劝他了。南唐找你了，对吧？对不起，我有警告过他，可他就是不听。若影，你都在医院干了3年，别辞职好吗？他的恳求中掺杂着几分无奈。学长，我辞职是为了照顾穆尘安，所以你就别再劝我了，我还有事就先走了。不顾他忧郁的眼神，林若影提着包包转身离开医院了。望着离去的倩影，冷瑞景眼神痴迷，心里却惆怅极了。若不是自己软弱无能，也不会让若影受这份羞辱。他离开这个伤心的，或许是最好的选择。林若影，脸色苍白的南唐迎面走来了。冷医生在办公室，你可以去找他。我找你，你不要误会，我就是想跟你道个歉。他这样说，林若影就更疑惑了。你说吧。我不该找你麻烦，也不该雇人给你下黑手，但我就为出口气，谁让冷瑞景老对你念念不忘呢？绝没有买凶杀人的意思，我可以发誓。说完，南唐连忙举手准备发毒誓，却被他拦下了。我不怪你了，发誓就免了。那你可不可以跟穆少说一声，别再整我和我家公司了，再这样下去，我们一家人就要睡桥洞子了，求你了。他眼神里的祈求让林若影动了恻隐之心。好吧，我可以回家试试，但行不行，我不敢保证。南唐感动地直点头，只要你出马，这事就成了。这个给你，据说1000年的野山餐，正好可以给穆少补补身子。望着已经跑远的人儿，林若影无奈地笑笑，1000年不好说，心意他接受了。回到别墅，林若影拿着大包小包的，好不容易开了门，却见一对人儿坐在沙发上，举动十分亲密。你老婆回来了，要不我改天再来。韩希月想要起身，却被握住了手。她薄唇微张，淡淡的说着，不用，她不会在意的。月月，你要是在意，我们可以去别处的。听了这番话，他傻傻地愣在原地了，一个手滑，
一袋橘子掉在地上，散落了一地，就像他现在的心情，挠心挠肺。等你一身轻松了，我们再见吧。说完，韩希月在他薄唇上亲了一口，眼神还不经意瞥向了门口，让林若影更无地自容了。他笑着缓缓走向门口，嚣张的嘴角微扬，我迫不及待要嫁给陈安了，哈哈。人已走远，笑声却依旧回荡在耳边。林若影小脸憋得通红，一双美眸望着沙发上的人儿，竟不知从何问起了。最后只能沉重地叹口气，何时办手续？自然是越快越好了。他眉头一挑，若有深意地笑了。那就明天吧。林若影踉跄着回卧室，关门的瞬间，她的眼泪止不住地往下流，瞬间让视线变得模糊了。既然都要离婚了，她何必还要帮他对付南唐呢？不会只是为了安抚自己吧？想想就觉得可悲。这段婚姻从始至终，她好像都是被动的那一个。穆尘安处在门口已经2个小时，却终是没有勇气推开门，就这样默默着，仿佛是为自己的错忏悔一般。他错在哪？错在身体残败，错在不能给他一个安定的余生，错在不该走进他的生活。来生希望能早一点遇到他，希望自己身体康健，能跟他相守一生。喂，电话对面的人儿轻声一笑，穆尘安，我帮了你，资金何时到位呀？他的公司资金链断了，还等着他的钱转危为安呢，哪能不急？明天手续一办，钱立马到账，你至于这么急吗？他冷哼一声。韩希月扑哧笑了，穆尘安，你说你图啥？死乞白赖跟他结婚，为了他还不惜跟南家闹翻，现在又义无反顾的离婚，让我说你痴情呢，还是傻到家了？你多说一个字，我保证你1分钱见不到。不顾他絮叨，直接挂断了电话，手机扔在一旁，他气冲冲地往浴室去了。民政局离婚办事处，结婚不到3月就来办离婚，你们是把结婚当儿戏了？见2人都不吱声，工作人员望一眼林若影，姑娘，你们没有孩子，但财产分配这一栏你也不能填，净身出户啊，你俩是没商量好吧？不如再回去商量一下。一个财产全部给女方，一个净身出户，这是闹他玩呢？大姐，不用商量了，按我的来。穆尘安先出声说道。看着他一脸惊愕的样子，他又安抚地说，我有错在先，本该净身出户，你就别推辞了。可是你是嫌少吗？他淡淡的反问。不是，只是穆尘安打断了他的话，我要再婚，房子你就别想了，再啰嗦下去，我会以为你故意纠缠我了。林若影不再反驳，终于签了离婚协议，一段短暂的婚姻就这样烟消云散了，来去匆匆，仿佛从未有过一般，但他却有几分不舍了。办好离婚证，穆尘安头也不回地先走了，无情的神色让工作大姐都不忿了。姑娘，你还年轻，以后的日子还长，保证能找个更帅更好的老公。大姐，借您吉言，但愿一切如愿吧。林若影缓步走出了大厅，抬眼望向天空，风和日丽，一副祥和的样子，希望以后的自己也能过得舒心一些。正在这时，包里的电话响了，看一眼，他笑着接通。妈，中午吃什么好吃的？
是林小姐吗？你妈发生了很严重车祸，正在等待抢救，你赶快过来吧。护士急切地说着。林若莹守在病床旁，望着已经十分虚弱的母亲，她哭肿眼的样子让床上的人儿心疼不已。林妈妈抚着她惨白的脸颊，颤巍巍地说：莹莹，妈妈知道自己快不行了，如果真到那一天，你可以答应妈妈的一个心愿吗？她重重地点了下头，很快又摇摇头：妈，你会好起来的，不要吓我呀。莹莹，妈妈觉得陈安是个好女婿，虽然身体不好，但你一定不能嫌弃他。妈妈走后，你要好好跟他过日子，知道吗？妈，我知道了。那个，你渴不渴？我给你倒杯水喝吧。说着，他想要起身，却被林妈妈拦住了。莹莹，陈安这病能治，妈妈已经托人做了一个检查，血型各方面都与他合适，所以妈妈想等死后就把肾捐给他，这样一来，你们俩就能结婚生子了。林妈妈会心地笑了，是一种解脱，更是一种对女儿女婿的祝福。妈，你会好起来的，别说这样的话好吗？莹莹，妈妈的身体自己最清楚，直面生死有何可怕的？可妈妈最不放心你，你答应妈妈，一定要幸福啊！说到最后，林妈妈已经十分虚弱，见状，林若影连忙点点头，这才舒心地闭眼休息了。1个月后，林若影忙完母亲的葬礼，便动身去外地了，想着换个地方生活，或许能让自己的心平静下来。若影，你这一走，我们还能再见面吗？冷瑞景伤感地望着他。当然能了，学长，谢谢你帮我。他抿嘴一笑，穆尘安本就是我的病人，能让他康复也是我的心愿。对了，你就打算瞒他一辈子，各自简单的活着，不好吗？更何况他都快再婚了，我何必再去打扰他呢？学长，我得上飞机了。与他挥手告别后，林若影潇洒地离开了。半年后，某国外的旅游胜地，林若影十分惊讶地望着眼前的一对璧人，他的身边竟然不是穆尘安。不用惊讶，我跟他本就是各取所需的演了一出戏罢了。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男友林树。韩希月笑着说：你好。两人异口同声地打着招呼。我要在这里举行婚礼，你一定要来参加哦。好啊。韩希月望着已经走远的人儿，不免叹了口气，也是可怜的人啊。老婆，你既然请了穆尘安，再叫他去，会不会玩得太大呀？林树担忧地问。我觉得刚刚好。他开始期待有好戏瞧了。傍晚，婚礼现场，林若影一身白裙，缓缓走进大厅。简单大气的装扮，一颦一笑，都显得她仙气飘飘，丝毫不输那些穿高定的女孩子，俨然成了全场的焦点。这位小姐，我很喜欢你，能加你一个微信吗？一个男人十分绅士地朝她笑笑。不好意思，我没有微信。她仓皇而逃了，却不小心撞进一个厚实的怀抱，抬头望去，竟是熟悉的面孔，让她直接傻愣在原地了。好久不见。是啊。她抽身出来，尴尬地笑笑，想逃，却硬是挪不开步了。小姐，没有微信，手机号也可以呀。男人锲而不舍的又追过来了。好啊，那我们出去细聊。林若影趁机拉着男人的胳膊，
两人在穆尘安的面前堂而皇之地离开了。望着两人有说有笑离开的样子，他的心如针扎般的刺痛着。老情人怎么伤心绝望了？韩熙月笑着打趣地说。穆尘安皱眉的瞪他一眼，注意你的说话用词，你就不怕你老公当场撂挑子？我们是真爱，才不会因为一句话而分手呢。不过你就可怜了，前妻带着你的财产嫁给了别的男人，好像还是死对头，怎么都觉得你是被绿了呀？韩熙月笑得花枝乱颤。走了，下次来参加婚礼，希望你可以稳重一些了。你，穆尘安，你该死，你竟然咒我二婚，看我整不死你！韩熙月不禁对着某人的背影破口大骂着，嘴上不留德的人，活该被甩。街角的酒吧，一小杯酒下肚，林若莹已经有几分醉意了，望着舞池里疯狂热舞的人们，那份洒脱竟让自己有些羡慕了。我们又见面了，是你。已经坐在他旁边的人儿，正是在婚礼上追求她的男人，换了一身休闲装，更显得帅气洒脱了。既然如此有缘，那就说明我们是命定的缘分了。林小姐，你说呢？男人拿一瓶啤酒与她碰一下杯，嘴角的笑意带一丝的邪气。我好像跟你说过，我是离过婚的女人，咱俩不合适。林若莹把酒杯扣过来，明显是不想再喝了。她的酒量不好，所以从不敢贪杯。小哥，来瓶水。服务生送来了一瓶矿泉水。不合适也无所谓，我喝酒，你喝水，总没问题了吧？再说了，在婚礼现场，我还帮过你，就当我陪你说说话嘛。男人笑着朝她抛了个媚眼，这一举动惹得她后背都发凉了。林若影微抿一口水，能出现在婚礼上的都是业内的佼佼者，你跟穆尘安不会不认识吧？我就喜欢聪明的女人，只可惜你对我不感冒，不然咱俩就将就凑一对，气死那穆尘安，怎么样啊？男人邪魅地笑着，他顺势搭上她的纤腰，林若影想躲开，却被制止了。你的旧情人来了，你确定不用我帮你吗？两人耳边私语的样子，让站在身后的人儿脸色瞬间阴沉了起来。为了故作镇定，林若影优雅地喝着水，就连他走到面前了，依旧临危不惧，与男人谈笑风生，十分的惬意。雷俊廷，你故意的吧？穆尘安一把将两人分开了，林若影一个没站稳，硬生生跌进他的怀里了。他身上独有的薄荷香味，让他瞬间脸颊绯红了。这我就不懂了，怎么我喜欢的女人，你都要来抢呢？说完，雷俊廷还不忘邪魅地朝他眨眨眼，玩味十足的样子。都是有为青年，谁怕谁呀？合作的事好说，但你碰不得。穆尘安气冲冲地将他扛在背上，明晃晃地走出了酒吧。跟前夫借着酒劲发生不可描述的事，还彻夜未眠，是种什么体验？林若影可顾不得想这么多，她忍着身体的酸痛，趁某人正在熟睡，直接逃了。坐着飞机一路逃到了国外，一躲就是3年。无风无浪，却有苦有甜，但最幸福的莫过于生了3个儿子。3年后，海边的沙滩上，3个小奶娃围绕在他身边，嬉嬉闹闹，好不温馨的画面。只是站在远处的人儿
却眉头一皱了。全是男孩，前世的他到底有多少个情人？先生，找到太太着实不易，你要好好表现啊。张司机，你最近的话貌似有点多。对了，我要的东西都准备好了吗？穆尘安一脸紧张地问道。只见张司机闷声不语，闲话多，那他就装哑巴喽。可以说了，先生，都在这呢。张司机打开后备箱，一大束鲜花，还有几箱玩具，但清一色的都是车子。晚上的烟花也准备好了吗？是的。穆尘安长舒一口气，费尽心思，准备充分。应该能哄他开心了吧？但他心里还是忐忑的。落影，他缓缓走近他们，三小只却齐刷刷的挡在他前面，一副生怕有人欺负妈妈的神色。望着缩小版的自己，他竟有些眼眶湿润了。不得不说，两人的爱情结晶简直奶帅奶帅的。是你？林若影惊讶地望着他，他已经躲得够远够隐蔽了，某人怎么还能找到呢？这份锲而不舍让他都有些钦佩了。你最爱的粉玫瑰。谢谢，孩子们叫叔叔。三小只奶声奶气地喊了声叔叔好。叫爸爸。他话刚落，三小只就冲出去了。爸爸妈妈。穆尘安有些失望的望向不远处，竟是冷瑞景和一个长发少女，算不得金童玉女，倒也算般配。只是他的孩子们为啥喊他们爸妈呢？他狐疑地望着林若影。我一个人照顾不过来，他们俩帮我不少，所以孩子们更喜欢他们多一些，我还落得清闲，这样多好。他笑着朝他们挥挥手，看得出来三人的感情很要好，而他倒像是十足的外人了。不好，我们的孩子不应该叫我们爸妈吗？若影，我要带你和孩子回家，远离这个危险人物。他口中的危险人物就是冷瑞景，当年为自己做换肾手术却一直隐瞒肾源的主人，让他苦苦相思了3年多，这份仇他会铭记一生。穆尘安，我是孩子的妈，但你不是他们的爸，少往自己脸上贴金。他们明明是我的缩小版，我不是他们的爸，谁敢是？他有些恼意地低吼着。林若影懒得跟他掰扯，转身就要走，却被他一把拽住了。若影，我错了，原谅我好吗？你哪里错了？不该朝你吼。不对，不该这么久才找到你。不对，若影，我实在想不到了，能给个提示吗？他陪笑地问。林若影微叹口气，穆尘安，你不该因为病重而跟我离婚，还跟韩希月合伙骗我，难道在你心中我是只可享福而不能与你共患难的人吗？不知何时，他的眼角流出一滴泪水，晶莹剔透，显得格外的楚楚可怜。他是把所有的钱都留给自己，但是爱人离开了，再多的钱还有意义吗？穆尘安一把将他拉进怀里，在雪白的额头动情地吻一下，才喃喃道来，若影，当时是我考虑不周，伤了你的心，要打要骂你随意，但不要再躲我了好吗？不好。那要怎样你才能原谅我？他声音嗲嗲地说。林若影与他对视，抚摸着动过手术的位置，有几分深意地说，这里面还有我妈呢，我哪里舍得打你？说完，他已经眼泪汪汪了。若影，以后我会代替咱妈好好爱你，
往后余生，咱们不离不弃，相守一生一世，好吗？他在耳畔低声地问。他笑着惋惜地说，可我已经答应雷俊廷，要跟他试着交往了，这可如何是好？穆尘安此时此刻才深刻体会到，什么叫虐妻一时爽，追妻火葬场了。他这是少了一个冷瑞景，又招来一个雷俊廷，简直是自讨苦吃啊！冷医生，帮我照顾好孩子们。放心吧。他们刚答应，就被眼前的阵势直接给惊到了。坏叔叔，你放开妈妈！穆尘安抱着怀中的人儿，还没离开半步，就被三小只围在中间，走也不是，退也不是，僵持在原地了。儿子们，我是你们的爸爸，要带妈妈去结婚，以后咱们一家5口永远在一起，好吗？他试图哄着孩子们。不好，妈妈是我们的，抢走妈妈的都是坏叔叔。洛影收到他祈求的眼神，林洛影要笑不活了，好一会儿才止住笑意。还不放我下来？哦，穆尘安乖乖照做，却还是把手搭在他肩上，宣示着自己那弱弱的主权。大宝、二宝、三宝，这是你们的亲爸爸，不可以对他凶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妈妈，可我想要雷爸爸。二宝兴奋地说着。我想要冷爸爸。三宝也凑热闹起来。穆尘安俊逸的脸色越发难看了。见状，林洛影踮起脚尖，在他薄唇吻了一下。孩子们喜欢别的爸爸，随他们去好了，你有我不就够了？3个孩子，3个爸，这合适吗？他的眉头又皱紧了。当然合适，一个爸爸，一份爱，3个爸爸，他们岂不是最幸福的小孩？你说是吧？洛影，你说的都对，趁着心情正好，要不我们再生几个女儿吧？他眼神痴迷地望着他，含情脉脉的样子，让他心里泛起丝丝涟漪了。动心归动心，原则底线是不能变的。想得美，我才不会给你有小棉袄撑腰的机会的。话刚落，他深情吻上那一抹粉唇，虽只是蜻蜓点水的一吻，却让两人脸颊都绯红了。难舍难分的眼神，满是情意，羡煞旁人了。爱情本该就如此，若非相爱，怎会脸红？全剧终。